备受瞩目的中老铁路开通在即。11月26日，记者搭乘复兴号从昆明站前往中老边境莫汉站，提前感受列车服务，记录沿线风土人情。中老铁路全长约1000公里，北起中国昆明，南至老挝万象，由中国段、老挝段组成，是中国一带一路倡议与老挝变陆锁国为陆联国战略的对接项目。当日在云南求学的老挝青年文鹏宇也参与了试乘体验。比如说工作人员大部分都会说老挝语，餐厅也是很重要，是不是？里面有写中文、写英文，特别是还有老挝语，对，这个是特别好，做得特别好。因为这条线上它是面对东南亚的嘛，它的小语种的用的多一点。然后我们又，把我们的青年民警，然后请民族学院的专业的老挝语的老师来进行一个培训。然后这样可以达到我们这个列车上，我们最终是，英语、老挝语还有我们的执法用语的三语支撑。中老铁路开通后，昆明至万象有望实现直达运输当日通达。文鹏宇从昆明回家所需时长也将从20个小时缩短到大约6个小时。方便，我可以回老家，随时都可以回，对，很方便。第二是对老挝那边的交通运输，还有旅游这个方面也是特别帮助。乘坐在疾驰的中老铁路复兴号上，从乘务员的定制服装到靠枕，都融入了中国牡丹和老挝毡巴花的元素。文鹏宇用手机记录下这些细节，剪辑成视频，将这份期待和喜悦分享到了网络上。而列车上流畅的网络背后，是云南移动在中老铁路建设的266个基站。现在全线的4G覆盖率呢是100%，然后在重点区域呢也实现了5G覆盖。网络开通后呢，用户在这个列车上能够实现这个各种移动业务的畅享。在中老铁路上，运用了首创的隧道双流漏缆加敞平天线的技术。那么因为中老铁路它的这个隧道占比高达77%以上，运用了这个技术呢，用户在这个出隧道进隧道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可以无缝的衔接网络覆盖，那么网络业务呢也不会中断。在旅途中，就餐体验是旅客比较注重的内容。记者了解到，中老铁路正式开通后，除常规餐食外，旅客还能品尝到沿线的特色风味菜肴。中老铁路开行之后，旅客能正式在高铁动车上买到的冷链盒饭套餐共有17种，其中5种是专为中老铁路预磨线研发的套餐，分别为酸笋牛肉、傣味小排、烤五花肉、香草鸡、木瓜鸡，价格呢均在15到68元，有高中低档的一个价格套餐。下午4点半，列车缓缓驶出莫汉站，即将返回昆明。文鹏宇的中老铁路初体验即将结束，对于这条连接两国、促进民心相通的铁路，他充满了期待。中老铁路的建成，是中老的互相帮助、互惠互利，就给我们带来的是什么？中老两边的那个人民，对，走上富强，走上幸福，这是我觉得这个是特别好，特别非常好，对。